好，我是金师长。女性们做的最多的整形手术就是双眼皮手术，因为眼睛是心灵的窗户，是左右第一印象的重要部分。根据双眼皮线条的形状，可能会有不同的印象，所以咨询的时候，很多人都在问哪种线条最适合自己。不过，跟顾客们进行咨询的时候，很多人不知道双眼皮线条的正确的定义，所以今天我们通过明星们的双眼皮了解一下双眼皮线的种类吧。以前的话，双眼皮线条大致有三种，但是最近是我们经常说有四种。首先是最常见的 inline， 还有一个是 outline， 还有 inline 和 outline 中间程度的 in outline， 最后有内双 line。那么我们看一下各自都有哪些特点吧。区分 inline 和 outline 的是用双眼皮的内侧的起点从哪里开始来判断。双眼皮的起点从内到外，窄到宽的我们叫 inline， 追求清纯自然美的人喜欢的线条，也是最适合东洋人的线条之一。面部线条小巧不华丽，眼睛比额头稍微凹进去的人适合做的线条，但是前眼角部位有蒙古纹的话可能会显得闷，这时跟前眼角一起开的话，整个形状会更清爽。秀芝是代表性的拥有自然美丽的 inline 双眼皮的明星，一般追求自然美的人做的最多的就是 inline 的双眼皮。下一个是 outline 双眼皮。 outline 双眼皮是双眼皮的起点本身在睫毛上方稍微凸起的状态下前后平行的双眼皮，喜欢显眼又华丽的眼睛，面部线条稍微粗的人适合做的线条。西洋人中有很多 outline 的双眼皮，有突出型的大眼睛，蒙古纹不严重的情况是适合做，那么蒙古纹严重的话不太适合 outline 的双眼皮，要一起进行适当的开眼角手术。还有上眼皮皮肤薄脂肪少的眼睛里效果比较好，如果上眼皮皮肤厚或者脂肪多的话，眼皮会显得鼓鼓的，稍有不正会变成香肠眼或不自然的眼型，所以只推荐上眼皮皮肤薄眼皮脂肪少的人。其实在年轻人中 outline 是很多人希望做的线条，但是在东洋人中适合做 outline 的不到20%，不考虑眼部条件盲目进行的话，手术后反而会出现眼睛看起来更困或更小的副作用。拥有 outline 线条的明星是 BLACKPINK 的 Lisa。 Lisa 整体上拥有华丽的脸型，眼睛比较突出也没有蒙古纹，拥有非常完美的 outline 的眼睛。 in outline 是学生们比较喜欢的线条之一，双眼皮的前端线条在外而窄，自然延伸至最后的线条叫做 in outline。 in outline 是在相同尺寸的眼睛中有使眼睛看起来最长的效果，眼线画的浓一点的话会看起来像 inline，如果不画眼线的话会显得有点 outline 的线条。同时拥有 inline 的自然线条的印象和 outline 的清爽印象的对东洋人量身定制的双眼皮，但是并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出 in outline， 根据眼睛的结构有可以做的情况也有不可以做的情况，眼睛稍微凹进去或者蒙古纹非常严重的眼睛是很难做出自然的效果。拥有 in outline 的明星是艾琳，仔细看艾琳的眼睛就能看到双眼皮线条的前面部位是窄，但是一直会连在整个双眼皮线条上。最后内双 line 是打造出似乎看不出来的细线条的，睁开眼睛的时候也几乎看不到线条，想要特别自然的眼睛是可以考虑。拥有内双 line 的明星是有金秀贤，来看一下照片吧，就是这样，睁大眼睛的时候也几乎看不到双眼皮线，只有眼睛后面稍微露出线条的程度，会带来清晰的立体效果。因为从表面看不到双眼皮线，比较适合追求自然美的男性。好的，今天我们了解了双眼皮线条的种类。那么我想说的是，不是 inline 更好看 outline 更好看，这些脸型和眼睛的形状最搭的时候才会有最漂亮的双眼皮，如果双眼皮不合眼睛形状的话，即使没有疤痕也会变成常说的有整容痕迹的双眼皮。比如说额头相对突出凹进去的眼睛上勉强做 outline 的话，双眼皮好像在眼睛里漂浮着，不太适合，所以寻找适合自己的双眼皮的是很重要的。还有最后强调的是，比起自己决定 inline 或者 outline， 更应该和整形外科专家详细咨询后找个最适合自己的双眼皮形状。希望这些内容对双眼皮手术感兴趣的朋友们带来了帮助。金师长下一期以更好的内容与大家见面，记得订阅和点赞哦。还有大家有想了解的主题，有的话也可以下面留言哦。拜拜。